今天跟大家分享这一篇金融的论文，它叫 Alpha Portfolio。 这里面这个 Alpha 意思是金融投资的一个术语，所谓的 Alpha 是指额外的报酬的意思，所以额外报酬就是说你在固定资产收益，比如说债券之外，或是跟大盘比，你多出来的获利，这叫做 Alpha， 就 Excessive Return。 那这篇论文在做什么？他提出一个用来建构这个投资组合的方法。一般比如说我们一般人在投资的时候买股票，都是看新闻啊，或是听别人朋友啊道听途说，然后自己再看一下，他觉得这股票可以买。那其实这样的方法并不是非常的科学。那这篇提出一个用 AI 的方法，透过一些所谓的因子或叫 factors 或者叫 features， 那这些 factor 大部分都是这个在股票分析里面所谓的基本分析学派里面的一些评估的标准，比如说 ROE 啊、ROA 啊，或是这个 return 实际的这个报酬等等，这些当做 feature 来当做这个神经网络的输入。那以这样的方式呢，我们去利用 reinforced learning 的方法来选择市场上，比如说有1000档股票，那到我要建立我的投资组合，比如说要建立50档的投资组合，那这1000档股票里面如何挑选出这50档去建立部位，那每一个部位要建立多少，这是这一篇论文它要探讨的。那在开始之前，我们先看一下它的模型的部分。那这一个论文的第一个 section 跟第二个 section， 那基本上就在提到说它的方法的优点，然后为什么它要带入这个 reinforced learning。 然后 section 2呢，基本上在讲一些相关的研究，然后当然要凸显一下它本篇论文的对比之下的优点。那这部分比较都是文字啊，比较琐碎，那我就留给各位真正对这个金融 AI 模型有兴趣的自己看。那这边就不花时间在细节去讲。那我们看一下这篇论文的这个重心的部分，模型本身。那我们知道那个金融呢，基本上它也算是刚刚提到的一种 sequence model， 它是每一个时刻都会产生，比如我们股票来讲，每个时刻都会产生它的股价的交易价格，所以它是一个序列的这个数据。那序列数据在传统的方法最原始，我们用 neural network 来解，最常用的就是 RNN， 以及以 RNN 为 base 衍生出来的所谓 LSTM 跟 GRU， GRU。 那近两三年来出现另外一个，基本上应该目前算是 state of art 的一个方法，叫做 attention， 注意力机制。这篇论文基本上在 sequence model 里面就导入了这 attention 的概念。那 attention 这个机制里面最有名的一个模型应该是 Google 的所谓的 transformer， 变形金刚 transformer 这个模型。那在这篇论文的第一部分，它称为叫 SREM， 它称为 sequence representation extraction models。 在论文的主体基本上就用到了 transformer 里面的 encoder， 我们待会会讲一下何谓 transformer。 那第二个层呢，是把这些每一个 sequence 这边的每一个 SREM model 呢，代表一笔一只股票，它的
价格序列，欸，不是价格序列，它的 feature 序列，哦，这里面它的 feature，哦，不是价格，哦，我们待会会提到，就是选每一只股票它的 feature。 那以这篇论文而言，它选了51个 feature， 就包含我刚刚讲的什么 ROE 啊、ROA 啊，哦，然后 return 啊等等这些东西，哦，它在附录的部分有讲，哦，选了51个特征或是 factor 因子的这个每一个时间点的序列，哦，那它的每一个单位时间点是以一个月为单位，就一个月累积算出来的，哦，feature 的 value 为单位，然后 sequence 是以12月，哦，一年，所以这个 sequence 是12个，哦，然后每一个月，哦，为一个单位，哦，就 整体 而言是一年，哦，12月这样子，然后送到这个第一层的这个 SRM， 那每个 RCM 本身就是一个那个以 attention 机制为主的 transformer 的 encoder。好，我们待会会提到什么是 transformer 的 encoder。好，它基本上就是处理这个序列好的一个模型。那不同只股票呢，最后会送到这个所谓的好 CANN 好 Quartz Asset Attention Network。这个也是一个 attention model，哦，那严格来讲叫 self attention， 这个也是一个 self attention，哦，就自注意力机制，哦，我们大概会提到。那每一只股票产生的结果 就是这个 sequence model 的，哦，它以类似像时间序列，但是这时候是一起送进来的，哦，就把它 combine 在一起。那 combine 在一起经过这个网路，它会算出来它的分数，算出来分数之后呢，我会以这全部的分数里面去找，比如说我要取其中的 10% 当做我的投资组合，或是我刚刚讲的取1000档股票里面的50档股票，取其中的分数最高的 OK，然后再做他们的依照比例去做权重，因为这比如说我刚刚讲50只股票，有的分数高有的分数低，那分数高的基本上照道理讲占比就会比较高，分数低的权重就是你投资的占比就会比较低，那这时候就会透过这个 portfolio generator 去算出来它的占比，然后算出来这边所谓的V plus T 跟 V minus T， 这代表什么意思呢？就我们股票除了做多以外，我也可以做空，就是 我去先卖，然后先借来卖，然后后面再回补，这是所谓做空。那一般人投资人就做多嘛，买股票那个低买高卖这样子。那如果你不做空的话，就只有VTplus，啊，这里面的 T 就代表那个 T 时间点，哦，它算出来的这个它的这个投资组合的这个weight。好，50只随便选，没有，就50只就是这边算出来分数最高的，最高的50只。这边啊，这边是所有你要从里面选的所有的股票，比如说这边是1000档，啊，如果这边是1000只股票的话，这边就会有1000个序列，好的，啊，然后 这右上角这括号就是第一档股票、第二档股票、第三档股票它的 feature，啊，那每一个 feature 就是一个，啊，51乘12的一个 vector，啊，就12个月，啊，那51个 feature， 然后 T 代表这个 T 时间啊，到这里有没有问题？好，那这个就是刚刚讲的那个所谓的 SREM 的部分。好，那 SREM 在论文的主体用到了 transformer 的 encoder。那它在
论文主题的一小部分，还有附录，它其实有提到、哦、另外一个叫 LSTM-HA 的，就是结合 bidirectional LSTM、哦、双向的 LSTM 跟 attention 机制、哦、在附录的地方、哦、它有去做一个比较。那主体它用 attention， 论文的第一作者其实在另外一篇论文、哦、它有去做过不同的 sequence model 的比较。那这篇论文我猜应该是根据那一篇论文的比较结果、哦、选其中里面最好的、哦、它的那个最后 balance 出来的 最好的 performance、哦、是这个 attention 机制的这个 transformer、哦、为主体，所以它在论文的主体部分、哦、它就主要介绍这个、哦、transformer encoder， 就是所谓 TE。 那 transformer encoder 呢，基本上它就是一个 attention 机制结合而成的一个、哦、比较复杂的模型、哦、那这里面有所谓的 multi-head attention、哦、这我们待会会讲、啊、那这基本上就是一个 attention、哦、机制、哦、然后后面会把它们加起来做 normalization、哦、做所谓的这个 layer normalization、哦、那这个就是那个像那个、哦、regional network 它会有一个、哦Regional connection， 直接 skip， 直接跳过来，然后送到一个 fully connection network， 然后最后再把它全部接起来。简单的讲 ，transformer encoder 就是基于一个 self attention 复杂化的一个模型。那我们来看一下原始的 attention model 长怎么样。好，这一篇是 Google 有名的 Transformer 论文，它用来解决这个 NLP 的问题。这篇论文叫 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好，那这个是一个真正完整的 Transformer model。 那刚我们提到那个 Alpha Polio 基本上只用到左半边，左边这一个框起来，这个是 Encoder，那右边是 decoder、啊、因为这是解决 NLP 的问题嘛，所以 它是一种 sequence to sequence model、啊、那对于我们刚刚讲的那个股票问题、啊、它基本上是要把这些股票透过 sequence model 去找到它的、啊、internal 的 representation， 所以它只用到 model 的左半边、啊、它就不需要右边的这个 decoder、啊、你可以看到基本上跟刚刚那一张图、啊、大同小异，然后输这个 sequence 的输入，然后一个 multi-head attention， 然后送到一个全连接网路，然后再把它全部接起来，然后这都有一个、哦、这个、哦、regional 的 connection。 好，那至于这里面这个 multi-head attention 是什么呢、哦、我有这本书啊、哦，算觉得是一个蛮好的一本书啊、哦，来介绍啊、哦。那这本书叫《Dive into Deep Learning》，这本书呢，这本书网络上面可以下载得到。好、哦，那有可能会考虑选择这本书当我们下一个读书会啊、哦、要读的书。因为这样不是都两？对，之前本来想一起导入，但有人讲说接下来要读的那本哈、哦、Machine Learning。一章的内容有点多，所以可能这样子量会有点大。你是说明年那个？对，那这本《Dive into Deep Learning》它的第十章是在介绍、哦、这个注意力机制。好、哦，那它先从心理学 的部分开始讲起。好、哦，那在心理学部分，这是一个过去被研究很多的主题。所谓的 attention 呢，有分成无意识跟有意识的。比如说以书上提到的例子，当你坐在这个书桌上面，然后桌上面有很多东西，有报纸啊，有书啊，有计算机啊，还有一叠纸啊，然后有上面有一那个一盘咖啡，那因为这咖啡是红色的，所以你坐在书桌前这样无意的扫描，你就无意识的注意到它，
哦，这就是一个无意识的一个 attention。 那什么是有意识的 attention 呢？比如这时候你想要念书，哦，所以就主动了，眼睛就注视着书，然后把书拿起来，哦，就是你有意识，自己有自主意识要做的这件事，你去看到，哦，主动的去看到 这个书，而不是刚刚的只是扫描，因为它只是红色的，哦，你并没有说我今天想要喝咖啡才看到，才特别注意到咖啡，哦，那是属于无意识的注意力。那因为我想要念书，所以我就看，哦，你视线就转移到书本这里，哦，这就有意识的 attention。 那基于这样的一个心理学的一个，哦，陈述呢，我们把它，哦，借用这样的概念，哦，放到这个我们这里所谓的这个 attention mechanism，哦，attention mechanism 有三个 keyword 叫 cue, key, value。 那对应到刚刚讲的这个心理学的这个 attention 呢， query 的部分就是有意识的，哦，我主动的 要去看，哦，要 去 query 别人，哦，要询问。那 key 就是对应到刚刚那杯咖啡无意识的，那比如说你在图书馆查书，哦，有很多索引，哦，那索引里面就是它对应的 key，哦，有索引它就会跟你讲说它在书柜上的哪里，哦，那 query 就是我要去找，去寻找的动作，送出这个，就像那个 database， 然后 SQL，哦，送出 data， 送出 query， 然后透过 key 我要去找 value。 那以这本书它的讲解方式呢，它是把这个 query 当作，哦，有意识的，哦，一个它叫 Q 啦，哦，就是刚刚的 有意识的这个 attention跟无意识的 attention，哦，比如说刚我想要喝咖啡，哦，那我眼睛就注视到咖啡，把咖啡拿起来，这时候我的 cue 就是放到这个咖啡，然后对应到咖啡这个 key，哦哦，那这时候我眼球就会注视到这个咖啡，哦，然后以刚刚讲的这个 value 就是我把眼睛转移到咖啡上面去。他用这样的观念来对比，啊，那以我个人的主观的观点而言，啊，模型化的 attention 其实比较像是一个 relation，啊，跟心理学上面的 attention 其实并没有百分之完一百的完全类似，啊，在我看来，我的观点，这个 deep learning 提出来的这个 attention mechanism， 它比较像是一个，哦，waiting 的 relationship，哦，waiting relationship。 我为什么这么说呢？在实际上面的这个 attention pooling 呢，它是利用 query 跟 key 结合，它会产生一个权重，哦，那这权重代表出来的结果会跟 value 再做结合，就是说它每个 value 的权重会不一样。比如说假设 key 跟 query 出来的权重完全集中在这一个，那我当然就是只有挑这一个，可是实际上面，哦，我有可能会挑不同的比例，哦，为什么会呢？比如说我们以一句话当作例子，有主词，有动词，有受词，哦，那动词跟主词的关系跟受词跟主词的关系，它的 weighting 会不一样，哦，它的 relation 会权重会不同，哦，所以这时候 key 跟 query 结合的这个就是这个权重，哦，比如说 我以这个我跟第一个跟第二个关系，哦，第一个送出 query，哦，我可以自己跟自己本身，哦，我自己也有一个 key 嘛，每一个都有一个 key，哦，query 自己就是自己的 query 跟自己的 key 做结合，然后我也可以 query 第二个，我送 query 跟第二个跟我第一个的关系如何，哦，啊，一样，第三个跟第一个的关系，哦，第四个，哦，最后一个跟我这样，好，哦，那由别人跟我自己的关系跟我自己跟我自己的关系，我可以得到一个 weight，哦，那由这个 weight 我就可以算出来它 value 的比例，就是它跟我的关系
实际关系它的那个、哦、得出来它的、哦、依照权重比最后的值会是多少，这样有没有问题？哦、oh, ，OK， 哦，那以如果我们把它方程式化，哦，那方程式在讲什么不重要哈、哦，我用简单的概念跟大家讲，左边的这个 alpha 哦，就是一个你可以把它看成就是一个 weight， 好、哦，那你把它展开，它就类似像一个 soul mass， 好、哦、，soul mass 就是做 exponential 全部的东西加起来，然后。调我要的它的比例，好，所以这其实就在做一个 soul mass， 好，那只是在这个 section 里面，哦，它又加上了一个哦参数 w， 哦，把它参数化，然后这里面的这个 y 就是我的 value， OK， 好，所以这个就是我的这里的 x 就是我的 query， si 就是 key， 好，然后我会得到一个好、哦、做一个 alpha function。我忘了他给一个叫什么名词，好像叫做 scoring function 还是什么的。好，好，然后 这出来就是一个，其实它就是一个权重，好 ，soul mass 的以 soul mass 方式形成一个权重，好，它称为这叫 attention pooling。好，再这样讲有没有问题？那这个稍微比较复杂、哦、就是送 query 跟不同的 key、哦、然后透过这个、哦、对叫 attention scoring function、哦、用 A 代表，然后算出来之后呢，然后再做它的权重、哦、权重再跟最后的 weight 相乘就是 output、如果觉得有点复杂，我用这本书的旧版看一下，微笑。好，就一样，每一个位置都有它自己的 key。哦，那我透过 query 去跟 key combine 之后，哦 ，query 跟 key combine， 哦，那这是一个函数。那这函数怎么运算，我们待会会讲。哦，那。所有的通通做 exponential 加起来，然后 我要挑的那一个、哦、就产生一个 weight、哦、那这个 weight 再乘上它的 value、哦、最后就会得到 attention 的 output。 好、这边到刚刚那个部分，好，这样这里有没有问题？好，简单的讲，所谓的 attention mechanism 就是 query 跟 key 做结合，好，做运算之后产生的值，好，然后我做 soul max 去得到它的 weighting。那这 weighting 就代表每一个 value， 就我要跟别人跟我的关系，就刚刚讲的例子、哦、第一个位置跟第二个位置，第一个位置跟第三个位置，第一个位置跟第四个位置、哦、我第一个位置送给第二个、第三个、第四个 query， 那它有各自的 key、哦、那结合之后去做算出来它各自对于我而言它的 relationship、哦、应该说 relation它的权重有多少，然后再乘上它的 key 取出来的 value， 就得到了彼此之间的 tension value。 那实际上面 key 跟 value， key 跟 query 跟 key 这个结合 scoring 方法怎么算呢？一般有两种方法、哦、第一种方法是做
这个 tangent h 的、哦、然后把它做一个加法的这个 tangent。等我一下、哦。好，第一种啊、哦，这它这里叫做 additive attention， 啊、哦，基本上就是 query， 然后乘上它有一个 weight， 啊、哦，然后 key， 啊、哦，我们也给它一个 weight， 在实作上面，啊、哦，我为了让它能够更 flexible， 所以都会在有一个 learnable 的一个 weight， 啊、哦，对 key 跟 query 各有一个 learnable 的 weight， 啊、哦，然后再把这两个 key 跟、哦、query 加起来，然后做那个 arctangent、哦、arctangent 之后它介于一到负一之间，然后再乘上这个 value 的 weight、哦、然后这个结果再跟 value 相乘、哦、那另外一个更常见的下面这个点击啊、哦、把 product 或叫 inner product 啊、哦、那个线性代数里面的内积啊、哦、把两个做内积啊、哦、query 跟 key 啊、哦、两个做内积相乘，然后这里除以开根号 d 是 query 跟 key 它的 dimension， 就它的维度啊、哦、它的维度，然后做开根号，对，基本上就是让这个 query 跟 key、哦、做点击之后它的值、哦、它的那个 variation 固定住，不要变动太大。那这个用 dot product 这个内积、哦、inner product 的方式，它有个限制呢，那个Q 跟 K 它的维度、哦、要一样、啊、不然你就要透过位置、哦、让它调整成一样，最后结果是一样、哦、这样才可以做，然后做完之后我们做那个 show max、哦、就会得到跟 value 结合、哦、的那个位置。 OK，啊，公式在最前面的样子。好，那刚刚提到这个就是前面这个 alpha， 就是做了 show max 之后，啊，这边这个 y 就是它的那个 key， 好，就是整个 attention。OK， 那有了 attention 之后呢，我们要提到所谓的 self attention。self attention 是什么呢？就是在 attention 机制下，一串序列、哦、彼此之间、哦、他们的相这个注意力相关性、哦、就刚刚讲一个 sequence 一个句子、哦、句子里面的每一个字、哦、他们彼此之间的 attention、哦、我像我上次开玩笑就看起来像内循环。那加总又等于一吗？加总等于你什么？那这每个 attention 的位置加起来，不是我刚刚讲 attention 是别人跟我自身跟自身的 attention， 跟别人跟我的 attention、哦、其实你把它看成就别人跟我自的 relation、哦、它的一个 weighting， 好吗？所以第二个跟第一个跟第一个跟第二个不见得会是完全一模一样、哦、它可能一样，但是它也可能就是你不同位置，这 sequence 本身，比如我今天第二个位置，啊、第一个，啊、比如说，I'm Jason， 啊、那 I 跟 Jason 它的关系就跟 M 跟 I 关系很大，对不对？啊、可是
第二个 I 对 M 跟 Jason 对 M 的关系就不会，可在这情况下，可能是一样 I 跟 M 跟 M 跟 I、哦、它的关系是一样，但是会有例子说第一个跟第二个，第二个跟第一个，我现在一直没有想到一个好例子、哦、它们之间的关系不见得，反过来的关系不见得是 equal 的。我相信应该 有这样的例子，但我现在一直想不到。了解我意思吗？好，那 self tension 基本上就在一个 sequence 里面，好，去算别人除了自己跟自己以外，别人跟我的，好的一个 attention 的 weighting， 这样了解吗？我们回到刚刚那本旧的部分。等一下，记得它有一个蛮不错的图。好，那不是这个。OK， 我们用一起讲这个 Marty Hare。好，这个是一个所谓的 self attention 的一个架构。好，那我们刚刚讲 attention 基本上就是给一个 query， 好，然后跟 key 去，比如说刚做一个大 product 点击好相乘，然后算出来它的一个 so max weighting 之后。再跟 value 结合，可是现在呢，针对我这个 sequence 的每一个输入，哦、它的 query key 跟 value、哦、基本上是一样的，但它有不同的 weight、哦、对下一个时间 t、哦、它送入的 input 都是一样的，那我要算这个 t 跟 t 减一的。attention t 加一跟 t 减一的 attention， 那这个 self attention 就是在算彼此之间、哦、这个 sequence 从 t 减一到 t 加一这个 sequence、哦、每一个位置跟其他人之间的 attention 的关系。那我可以问，假设它 input 就这三个，假设是。那我的意思是说，假设 t 对他们两个的关系，它对 t 减一跟t 加一关系是最后为加加等于，因为我 t 对 t 减一我只关心 0.8， 可是对 t 加一只关心 0.8， 它有没有一种 weight 要的加起来等于？当然最后的 weighting 加起来会一，因为你刚刚讲 so max 嘛，是全部的加起来，然后我要跳那个、哦、它的那个所占的比例嘛，所以它基本上是加起来总和它的几率是一的，这没错的。那所谓的这个 Marty Head， 我看这里有没有图，这本书的这个 Marty Head 好像图不是很好，看一下吧。啊？你电没电？哦、有了有，看一下，
OK， 这边觉得这边的图比较不容易理解，看一下这边有没有比较好的。OK， 这个、哦、可能比较容易表达、哦。那我们刚刚介绍的 cell tension 嘛，就一个 sequence、哦、它本身之间的这个 tension 彼此的关系。那我们在做 sequence 的这个 tension 的时候，我们要抓的这个 reputation、哦、或是 feature 可能不止一个，就是它们的关系、哦、可能不止一个、哦、所以我会用不同的 attention layer、哦、去抓不同的、哦、representation， 就第一个跟第二的关系、哦、一二三，它的关系可能不止一种，大家意思吗？就它要，你可以把它想象成它要抓的 feature、哦、可能不止一种、哦、所以我把好多个 cell attention 全部同时做、哦、比如说、我忘了原始 paper 好像做了五个还六个，就不同的 cell tension layer 同步做叠起来、哦、那他们会去各自抓他不同的 attention、哦、的 weighting， 然后算出他的那个 weighting value， 然后最后再把这些 attention layer 全部接起来、哦、就是我们最后看到那个原始模型有 correlation、哦、把它接起来、哦、就是这个道理，到最后他会把它整个把它接起来，这边没有显示出来、哦、最后他会做所谓的 correlation， 就是要把这个 multi layer、哦、通通把它接在一起、哦、不同的选这个 select 的这个、哦、representation， 最后去算、哦、哪些比较重要。好，到这里有没有问题？有任何疑问吗？刚才好像感觉好像大家听得有点茫茫然。好，那这里面的这个所谓 SREM、哦、就是刚刚讲的那个、哦、以 transformer base 的一个 attention model self attention model。那 CAAN、哦、基本上也是一样。那基本上呢，他就把拿那个 sequence model 啊 ，self attention based sequence model 啊，直接拿来用。那这里面这个啊，就是刚刚的那个、啊、transformer encoder， 它最后得出来的输出的、啊、序列的 representation， 它也是一个序列、啊、然后把它送出来去跟别人、啊做这个我 query， 然后有 key， 然后跟 key 做点击之后做 show mass 得到一个 weighting， 然后再跟对应 key 的那个 value 相乘，所以我就得到一个 weighting value。OK， 然后最后再全连接，然后算出来最后的分数，这样。可以理解吗？我已经尽可能把它解释清楚了。不过我之前有简单看一下那个台大李宏毅教授，他好像也有介绍这个 attention 的这个教学，他应该讲的比我还好。如果你听我讲不是很懂的话，可以上网 YouTube 找。李教授他的相关的那个教学录影来看。欸，你应该是在想说，如果你今天输入的序列都是他的一些 feature 的话，你怎么去定义他的 query， 怎么去定义他的 key， 怎么去定义他的
没有，这些 feature 就是值啊。哦，我们刚刚没有，还没有提到这些 feature 怎么选的。我的意思是说，如果我们说如果举一个比较具体化的讲，因为像 variable 跟 variable 这种看起来一样都是一种 virtual symbol， 那我的意思说，你可以用一种比较。Query 跟 key 其实就是都是 vector。对，讲就是说我们进去的序列都是有意义，都是有 meaning 有意义的。它就是数值而已。对对对。对，假设我现在想要的是最佳，我们就把每一档股票，它在不同时间，例如一月的价钱、二月的价钱、三月价钱、四月价钱，把它丢进去。好，举个例子。我今天有100档股票，然后我一定可以找到它，民国2010年的一月的每一个股票价钱，你就往出去，二月出去，然后100档股票乘以12，那就1200处进去。那这时候 query 是什么 ？key 是什么 ？value 是什么？那刚刚讲的 sell tension， 它对同一个 sequence 的 position。它的 query key value 都是一样的，但是它有不同的 weight， 还有哦，所以它这个各有自己 learnable 的参数，所以他们俩虽然 query key value 同一个位置是一样的，但是乘上它的 weight， 哦，它就不同了。了解的意思吗？所以不管是 key 或者 value 或者是那个，都是它自己 generate 在跑那个 model。因为我只要吐100档股票12个月的值给他就好，你的意思是这样？但这十二个月这值，这不是随便挑的，就是说他会借用，哦，特别是基本分析里面常用到的一些指标，是哦，比如说刚刚讲的 ROE 股东权益报酬率，是哦，那这边就是说，当这些特征或是因子输入之后，那我们知道它最后的 outcome， 我们怎么去算最后结果？我们会有一个评估的指标，我要利用评估的指标来修正我模型的参数。对，就是说，其实某种程度，我不太想知道那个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我们只想知道说，哎，今天我每档股票有50个 feature， 其实我们从 data set 都可以找得出来，就是说，一般都有这种 popular。那我就丢进去了，那丢进去以后基本上是由 attention is all you need 这种 transformer， 它用 encoder 的机制帮你把这50个 feature 的东西取出一些比较 optimized 的东西，应该讲，我还没有提到它的 reinforced learning 的部分，哦，我们在 reinforced learning 会算它最后这个 performance 的一个依据是根据所谓的 reward， 那在这个应用 case 里面，它的在衡量它的 performance 是用所谓的 sharp ratio， 所谓的 sharp ratio 就是单位波动率它产生的报酬，单位波动率你可以把它看成单位风险，就变动的风险里面它最大的报酬。所以当 sharp ratio 越大的话，就是单位风险下面它的报酬越大，所以以这个 sharp ratio 当做一个 reward， 把刚刚的模型带入到 reinforced learning 的 mechanism 去算，以12个月就第一个月丢进来，然后依序的去算后面的这个12个月的这个产生的 reward 这个 sharp ratio， 然后以还有这样子，这样的一个机制，回过头来修改这个 attention 的参数，就是 attention 里面的这些 weight， 就是 query key value， 这些 weight 修改，就修正我模型的权重参数，那这样子我就可以得到一个相对的训练完成的一个模型，所以这样就可以用。好，那这样子模型跑出来的结果会得到一个分数嘛？我们刚才讲到会这边会有得到，每一档股票的分数，
score、哦、在这个时间点 的分数。那这样的分数呢，我会比如说是1000档股票，但是我只要当中里面投资50档、哦、最好的 来买进。那比如说我这时候一个比如说这个基金投资人这五张股票他手上有这个1亿美金、哦、投资人、哦、买基金的 他要做第一笔的投资，那要买哪50张股票、哦、就透过这个方式从这里面找出那个、哦、算出来50档分数最高的、嗯哦、然后送到这个所谓 portfolio generator。这边我看一下公式在哪里、哦、谢谢他宇哥哥。前面会得出50档股票，就50档股票它都有一个分数嘛、啊哦、那这50档这其实也是一个 soul max、哦、你看这5档股票分数的总和里面、哦、我现在挑这一档它的占比、哦、那这个就是我要买进股票它的占比，就你有多少钱，然后它的占比、哦、是多少，然后就 以这些投投量的占比去买相对比例的股票。那可以再回到很干那张图，没有，就是那个 paper 的那张图。所以意思就是说，我今天假设我今天输进去2000档的股票，可是每个股票我丢给他50个 feature， 所以2000档股票乘以50，我就当做 input 进来，然后经过一个 attention all you need 的那样的model， 那个 model 里面它有所谓的 key value 跟那个 value， 叫做 query key 跟 value 那样 hyperparameter， 它出去以后，它2000可以最后帮我滤成前50。不是不是，是这个意思吗？这边最后就是你有假设这边是2000档股票，对对，这边就会有2000档的分数。可是它会排，那它被取出前。那我知道。取前面50档分数最高的 ，OK， 那50档分数最高的，我再去算它的权重各要投资多少，因为50档它的 performance 不会一样，那分数最高的，我假定它的 performance 会最好。你的分数最高应该是说各个 factor 能够掌握，对，就是关系。不是，这边的分数是第一档股票的分数，第二档股票的分数，第三档分数。所谓分数是什么意思？就最后的数值啊。可以问一下，那你前面的 R 是当你从那个 attention all you need 丢出来那个值是什么？这个是它 internal representation、哦、就是、哦、它 internal， 就像 supervised learning， 你会学到它其实输出的是另外一个 sequence encoding 成一个 embedding 的、哦、embedding 用 feature embedding， 对然后这个 feature embedding 就透过 attention all you need 得到一个 embedding， 就是那个 feature embedding， 对，就从一个有意义的变成一个 embedding 的 feature， 接下来再透过一个东西，再透过算出这个 CAN， 它也是一个得到它整个 score 的那个 ranking， 对，然后再透过那个 score ranking 以后算出，我只要求 n 个 top n 的东西，我算出它买进跟买出的 weight， 是这个意思吗？对 ，OK。所以他的那个就是排序，那个分数是一个，其实应该不能说是 performance， 就这个啊，就分数啊，全部的分数加起来，然后我挑了这一档他的分数，因为他用这种方法，这个就是一个，其实也是一个 soul max， 对，OK， 啊，这个就是要买进的，啊，这是卖出的。哦、就最刚刚是假设是最佳50档嘛，就50个股票分数加起来，然后我现在挑这一档它的分数嘛，然后就是我投资的权重，这一档的权重要买多少，假设100等份，然后在这100份里面、哦、的 total 分数，然后我这一档的分数就是我要买进的它所占的权重。那我想问一下，他你刚才那个图前面出来那个 score 的时候，他怎么去
再变成买进跟买出，他用什么方式去转成买进？没有，这买进就是里面分数最高的、啊，就第二层。哦，那卖出呢？卖出就是分数最低的、啊。嗯、就挑里面分数最低的出来 okay. 因为表示这些特征经过网络的、哦就是、学习之后他发现他的买进我觉得他是最好的所以说 top 那这个倒数的刚刚有提到嘛 他的 reward 就是他的 sharp ratio 所以算出来分数最差的就是他的 sharp ratio 最低所以刚才你那个 CAN 就是 sharp ratio 所以意思可以再看你就刚刚那张 paper 所以、就是 SREM 是用 attention all you need 这边全部都是 attention 算出它的 internal representation 这个是 attention 算出它的 internal representation 然后透过它 internal representation 用那个 sharp 你刚才说的那个 sharp sharp ratio 得出它的 reward 它应该是 sharp ratio 的权重很重Sharp ratio 是把这个模型套用 reinforced learning 来学。哦、我刚刚讲很长的时间都在讲这个模型的 neural network 的部分。这模型的 neural network 部分是用 attention 机制堆叠起来的。嗯嗯哦、那它在训练的时候是套用到 reinforced learning 的学习机制、哦。那这 reinforced learning 它怎么学呢？这里面的这个 action 呢，就是这边的 B。我要投资多少？那投资之后会有结果嘛？因为我这是历史回测，所以我知道这笔钱之后在这时间点丢下去，然后多少时间之后，哦、它回报率是多少，或是 sharp ratio 或是多少，我会知道它的那个风险的、哦、回报率是多少，所以我就可以去修正我的模型的参数。所以你的意思是说，它透过最后出来那个值。这边只是在做 back propagation 去修正所有，因为你这个是 end to end 的，所以你要有一个 driving 的 force 回来再去修正。对对对，就套用神经网络的 back propagation 去修正。那它 learning 的机制就是用 reinforced learning 来学习。好，那这里面 reinforced learning 的这个 stay 呢，就是这些 feature 的 input。好 ，action 就是这边的这个 B 的投资比例，好下去投资。reward 就是最后产生的那个 sharp ratio 单位风险下面的报酬。哦 ，OK，OK，OK。所以那 S 这边其实应该越单纯的股票的可能越高，就是受某一个 factor 影响，就是直接会有结果的，还是会这样吗？也不一定，应该是。对啊，这些 factor 里面有些它的占比就会高。这篇论文。他除了提出模型用 RL 来做以外、哦、另外一个他花很多时间的解释的就是这个 interpretability 可解释性、哦、就是这边论文的第二个重点可解释性对那他那50个 feature 他一开始丢进去那50个 feature 是根据他的一些 domain know-how 这边刚才后面没有修他是挑他的 domain know-how这是他输入的51个 feature、哦、那这些是一些那个基本分析、哦、用到的一些指标如果你有研究股票的基本分析的话、哦、你应该会知道我刚刚讲的 ROE、ROA、哦、甚至更简单的什么 PE、哦、PB、哦、本益比净值比这些东西、哦啊、基本上就是以这些当作因子那至于这50个因子为什么要挑这51个我印象当中这篇论文好像没有特别提出来、哦、有可能他之前、哦、的研究或是根据别人、哦、而挑出来的这51个、哦、那所以某种程度他最后应该也可以算出这50个 attribute 的贡献度有的，后面这边哦，所以他下次如果再 run， 他也可能不选50个，就是说他在过程中抓爆一些，是不是？他也可以，就是说这50个是他一开始觉得很有用的，可是透过他的 model 以后，他也可以知道这50个。那
个市场不太一样。OK OK， 不过至少他跑出一个 generic 的 model。这篇论文我觉得很好，就是说他用一个我觉得算是蛮有创意的方法，就我们portfolio 有两个部分，第一个是 construction， 就建立部位，那 这篇论文主要是一个建立部位的部分，第二个部分是 management， portfolio management， 就是我建立部位之后，随着时间的变化，我如何加仓减仓，如何这个局部的卖出，在什么时间点卖出什么，那买进，那你用 portfolio construction， 你可以建立部位，然后因为它是用 RL， 所以它每隔一年它会在测试的时候再更新参数，就把它带到模型里面去 train， 然后更新参数。那这时候我可以去修正我的这个流仓的部位。可是它并没有探讨，就是说买卖的比例，以及分批时间点，这些他并没有探讨，这是这篇论文并没有深入到这一部分，他主要是在仓位的建立， portfolio 就是投资组合的建立的这一块。那针对刚刚疑问呢，他的论文的另外一部分，就是在做可解释性，就这些 feature 哪些是重要的，哪些对于整个论文很重要，但他并没有拿这些 key feature 重新 train model， 它是由原本的 model，去选择 key feature，再由这些 key feature 去算出 score，然后来看说哪些 feature 是重要的，它这部分分两部分，它主体的部分它就 polynomial sensitivity analysis，这里就用到我们刚刚讲到，那个 regression 里面的那个 portfolio， 就我挑出 feature，都每个我刚刚讲我有算出 score 对不对，这边的这 S 就是 score， 看一下它的方程式，这个 SQ 就是我挑了 feature，然后针对它的 score，那每一档股票有每一档股票的 score，所以 score 对这一档 feature，挑了这个 feature 去做偏微分，那这里所谓的 gradient 我就可以知道说它的变动性如何，我这个 feature 的变化跟我的这个 score 的变化的联动，那透过这个方式我就可以去找出来，影响 score 最大的 feature，就这边这个演算法，这个是全部的这些资料库的这些股票，去算，透过刚刚的模型去算出它的 score， 然后由我今天所有的那个 pick up 的这个 feature 呢，去对 score 做 gradient， 然后里面挑出来我要选的这个比例。比如说我要选出其中的这个50% 的 feature，当作去认为它是比较重要的，举例来说，那以这50档去做 portfolio，去建立，就跟刚刚的那个 linear regression 那讲的那个，portfolio 就 A1 S1，A2 S2加 A3 S3， 这样知道了，这边的 S1 S2 S3 就是 feature，那 A1 A2 A3 就是系数，coefficient，然后做 lasso regression， 刚刚讲的 L1 regression，然后去得到这个最后的这个系数，跟相应的这个，term， 然后再重新有同样的模型去算它的 score，那由这些 score 再去得到，实际，因为 我知道它的 score 嘛，然后就由这些 score 去算实际历史回测资料去算它真正的 reward，return，
那我就可以有 return 的集合。好，那我们借由实际的这个我就知道说这一个 feature 对应到它 return 是比较大的，我就知道这个 feature 在这一个选择的 feature 当中它占比是比较大的。那它后面它只做了就 S 跟 S 平方做到 polynomial 二次方。它这边就针对不同 feature， 我忘了这是什么，这些缩写原本叫什么名字，有兴趣自己看。你可以看到这边这个简称为 IVC 的时候，在整个测试过程当中占比都很大。好，那刚刚有一个疑问就是说，我可以去精炼就 distill 这些重要的 feature 来用就好了。可是这篇论文并没有针对这部分再进一步的去探究。他还是用原本一模一样的模型，有可能用拉手的那个，有可能有把一些用就干掉了。对对，我的意思说，这篇论文并没有说把，比如说我刚刚挑选出来这个本来51个 feature， 就挑选到剩下30个，他并没有重新拿这30个重 train 这个 model， 并没有做这件事，他用的是原本 train 出来的 model 去。算说它最后产生的结果，然后来证明说这个 feature 是重要的或是不重要的。因为它这篇论文它只着眼在解释性，知道这差别，它只要知道说哪些 feature 对于是这结果是要看的，就是为什么解释这种在金融上面它产生这样的结果，或是它产生剧烈变动，我要知道是哪些因素引起的。所以借由可解释性，我就可以知道说，这几个 feature 是造成股价剧烈变动的原因。所以他用了 reinforcement learning 去了解那个怎么叫 reinforce， 然后去选择方向。对对对，那论文他有提到另外一个这个可解释性的方式是用所谓的 text factor。那这其实是作者的另外一篇论文。作者他是学财务的还是学？我没有特别去关注。我觉得可能是 computer 出身，然后改做财务的可能性比较高吧。如果单纯是学金融的，除非是这个是所以你看他叫，所以他是口。就会，这个有你有 PO 在那个Messenger 上，然后我们就可以查一下，不太知道他的背景是什么。就是说他们是什么情况？因为你看他等于是财务金融也有点烂。他在 Cornell。Corn is a Cornell study。财经的。FinTech。他是 FinTech。他是 FinTech。所以他是财务金融。但是我觉得他原本的背景应该是数学或工程的可能性比较高。OK， 然后这篇的最后的部分，就他附录的部分，他有提到两个，就我们刚刚的那个第一层，就每一个所谓 SREM， 除了用 transformer encoder， 他也用 bidirectional LTM 搭配 attention 来做。那在附录有它的结果，那另外一个就是是在这里还是哪里？好，另外一个就是用所谓的这里知道 textual factor analysis。来做，那这个是作者的另外一篇论文，也大概有50-60页，今天就没有时间深究，有兴趣的人在以后有时间
哦、如果有读的话再来分享，或者有兴趣的自己看。那简单而言，就是在这些刚刚做出来的这些结果呢，我希望能够由他的一些财务报表里面、哦、得到说他为什么会有这样的表现。所以我下次可以报这篇，因为我发现他用了一些、你看他有用到 copy model， 我就往上，就是感觉他有点像在做一个基本上他的概念呢，就是把这些财务报表这些文件呢，哦，这文其实文字部分啊，是哦，然后这些文章的每一个 word 哦，做 embedding， 所以感觉他好像有点在做 information retrieval， 就这个人的 background 感觉，就我下次可以报这些。哦，那就基本上就是有这些主，比如说获利啊、销售啊，哦，那有一些常在财报里面频繁出现的关键字、哦、那我们有这些对应到刚刚前面模型的部分、哦、包含这个、那个 polynomial、哦、analysis 的部分、这些 feature， 然后跟它最后产生的那个 return 高 return、比如说高 return 它的可能就会很报表里面会财报里面很多出现这样的字，好像蛮有意思的。然后那个，如果说公司的那个哦，股价最后的那个 reward 很低的话，可能就会有什么 uncertainty 啊，哦，波动性啊等等啊，哦 ，risky 啊这些字跑出来，哦，就是借由财报的这些文字的哦，文字的这些 word 分析、频率分析，哦，来解析说哦他们的关系这样子，好。到此有没有问题？啊、这是 今天分享的部分。IL 它基本上就是用到这个 policy gradient 的方式、哦、因为它的那个 action 是连续空间的，所以它并没有交代细节，它用哪一个 policy base 的特定的 policy base 的一个演算法、哦、但整体而言，我看过一遍、哦、它是用 policy。base 的方式来做，不是 value base。所以它是每一个周期，比如说一年这样。对，当做一个就一年有12个月的 sequence 嘛。哦，那它这样子测完之后，在测试的时候，每测试完一年之后，会把一年的资料的结果丢回哦，当做 training data 去调哦，会调它的那个参数。修正它的原始模型的参数这样子，然后这里面那个它的 action 就是它的那个最后那个 BE 有没有那个投资的比例，丢多少比例的投资进去，假设你买进来就买进之后，那买进之后下一个月我就会知道说投资是赚还是赔。哦、我就可以去算它的 Sharpe Ratio。哦，刚刚有提到 Sharpe Ratio 的公司吗？那它这是它这个周期，比如说一年之内是没有买卖的，没有在投。没有，它就是每一个月，它是一个月。每个月都有 action。对。哎，没有，应该看。他一年是修正模型，他 episode 是一年，对，就更新模型的参数是一年之后的，就跑一年，但每个月啊、哦，他都会去算他的 reward， 但是他不会更新，每一个月当做一个 state， 对，就他 sequence 嘛 ，sequence 是以一个月为单位，啊、哦，每次就是输入12个月。然后依序这样子，下一个月、下个月这样，每一次都是12个月。因为你不可能只看单一个月啊，你要知道，那个股票模型、哦、基本上是 sequence 的模型，所以要看同时看好几个月才有意义。因为你不能说，哎，这个月是这个价钱，下个月、哦、你就可以预测它下一个，要连续看。过去好几个月的历史资料来推测，好，
接下来、哦、他的 performance 会是怎样的、啊、这是上次讲的、哦、那有他那个 Sharpe Ratio 的公式，这边的 RF 就是固定收益、哦、那这个 RP 就是可以把它当作是他这个 Alpha， 我们刚就是 Alpha Polyvore 的 Alpha 额外的收益，然后这个 Sigma P、哦、就是 Volatility 波动率、哦、那以数学来讲这个就是那个标准差，这分母的部分就是标准差、哦、然后我们用比较通俗的话来讲就是单位风险、哦、它的投资报酬，所以今天讲的这篇论文、哦、今天总结啊，今天讲的这篇论文、哦、就是用声音网路attention 的机制，然后透过你所有 learning 的学习方法来建立投资的部位，那另外一部分透过这些 feature 的 distillation 以及 text factor 来找出说哪些 feature 是影响到最后的这个报酬影响比较大，来解释说这个最后的这投资报酬产生说变动的时候是哪些因素影响比较大？请问一下，你这一方面的 paper 都会从哪一类型的 conference 或者是 journal 找出来？就是说，像我们如果在做 image 或做 NLP 的部分，就会有一些特殊常常见到的。那你这个部分是会从哪些资料？我有在关注几个，我们先结束这部分啊。好，还有没有其他问题？好，没有问题，我们今天就到此。